就是被干货把我害了，知道吧？最开始就是走干货，那我就天天全场看你播1个月。好的，1个月做到万人，5天开始卖货啊！美女哪里过了没有？没怎么可能认都不认识，哪里什么嘛？人家都是有家庭的啊。我这个人很正能量的，我对女人不是太感兴趣，知道吧？我现在年纪大了，什么世面没见过嘛，是不是？我们是请人家来跟我一起演戏啊，一起演戏，你记住了啊。货源有没有选好？货源还没有选好，还有没有准备好？明天来不及了，基本上准备好了，没有什么东西没准备好，就是明天早上去买点辣椒，买点那个干辣椒啊，买点干辣椒稍微辣一点的，买点干辣椒，然后买点辣椒辣一点的辣椒面，把它炒红。然后放点盐巴、味精、酱油就 OK 了啊！货源都没有选好卖啥？我要先把流量做起来再去选啊！现在不急。同体女没有地方收啊，也没有人找我收啊，我也没有营业执照。年纪轻轻的就对女性不感兴趣了，我不年轻了，兄弟，我40岁了。建议你到义乌去一趟，肯定会有收获。不去啊，那些我考都没考虑过要去啊。不去啊，我把我这个账号放上来，你们去点一下关注啊，免得一会儿明天你们看不到啊。我看一下啊，明天你们看不到。来，我连个麦啊，连个麦你们点，连个麦你们点，来，可以是吧？给你们连个麦的你们点啊。来，可以了啊，可以点了啊，就这个账号啊，点了的，好的，就这个账号，因为我一连麦就有点卡啊，这个账号你们赶紧去赶紧去那个啊，赶紧去点一下，明天下午3点半啊，明天下午3点半，我把名字都改一下啊，明天下午3点半啊，就这个账号，首秀吃火锅带俩美女啊，做内容。到时候我都跟你们说了，不要又是在我直播间来说什么演戏啊、剧本啊。抖音就是要演戏跟剧本才能做得下去啊，不演戏没有剧本是做不下去的啊。就这个账号，这个账号没有点的赶紧点啊。我挂上了1分钟，因为我挂起来太卡了，点了是吧？明天你上个热门就看到了，很难上热门。明天很难上热门，就是来我直播间不要老是问些这个直播该怎么做啊？从明天的内容是不做这些东西的，不说这些干货的啊，因为干货粉都是穷人，跟我一样的，他不会来买我的货，知道吧？做直播要做精准，不精准没有用啊，精准才有用啊！就这个账号，明天下午3点半啊，做娱乐，我都跟你说了，做吃播卖货，有一个直播间说他迪拜王子卖货卖的不得了，哎呀，那种很多，在抖音上面很多，不是说今天吃火锅吗？我的那个卡式炉还没到，卡式炉还没到，妈，我以为卡式炉今天会到现在还没收到卡式炉，我都急死了。明天必须要直播啊！明天必须要直播，没点关注的赶紧点不，兄弟们啊，没有点，一会儿我这里就挂麦了啊！点了没有，兄弟们？明天用这个账号吃播首秀啊！吃播的精准流量是什么？精准流量就是，比如说你饿的时候，或者是你想买东西的时候，然后就刷到我的直播间，知道吧？然后你进来就是买东西的，懂这个意思没有？好卡，对，现在直播间人少了很多了，哎呀，有这点人不错了，兄弟，明天这个账号重新再来啊，逆盘重生。你直播流量是怎么解决的？买的流量卡吗？对，买的流量卡。我也点了啊，点了是对的啊，那我就挂了啊，这个挂了，免得卡得很，一卡了人都卡完了，哟，哎呀，这样就不卡了，啊，见证明天啊，祝先生能不能成长？我在这个平台上面做了这么多年了，我也希望抖音给我一次机会。
是吧？抖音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也希望真的，说实话。明天首秀，你们不要老是去走干货啊，不要吊死在一个树上，干货一般人走不下去，干货一般人走不下去。基本的直播内容能透露一下吗？基本都是找了2个美女，然后穿性感一点，站在这个我的左边跟右边，找了2个美女啊，站在我的左边跟右边，然后呢然后呢我就吃火锅，就这样的。对，连麦就会导致卡，现在不知道抖音是怎么搞的，连麦就卡。流量多少个 G？ 我这个300个 G 的啊，你买的多少钱一张卡？我这个是49块钱一个月，300个 G 啊，联通买的联通的。然后明天的话就是这样尝试一下，看一下能不能成功啊，能不能就是我说实话，明天我要开播之前我会出一个吃羊头的短视频啊，出羊头的短视频。明天我会穿着印度衣服，但是我现在不知道怎么去把我这个脸画黑一点。你们有什么办法把脸画黑？移动不行啊，移动现在卡的要命，千万不要买移动来开直播啊！开直播千万不要买移动，移动现在差得很啊，移动现在差得很。然后2个美女给你捶背，偶尔可以跳一个摇太阳。第一，他们不跳舞啊，他们不跳舞啊，他们不会跳舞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呢，不会跟我捶背啊，就坐在这2边就可以了，就这么简单。你明天真的去装印度人吗？对呀，明天真的装印度人，明天100%啊！进直播间有需求买你货的人就是精准粉丝，对呀，就是比如说吃播是什么叫精准粉呢？他一进来看到你吃的很香，他也饿了，顺便你卖的东西还可以，他也顺便买一个东西回去，在哪里买都是买，对不对？就这么简单。朱哥，我去给你烧饭。哎呀，你不要忽悠我了，忽悠我几年了，把我的感情都跟我伤透了，还在忽悠我，是不是？说明天的话就是这样，明天的话就是这样去准备，然后大致的直播内容是这样，然后不讲干货啊，不讲干货，明天不讲干货，慢慢做，而且明天的话我都不用我的起号方法，慢慢拉流量，明天做个几十个人，100来个人在线，后天的话更多一点，然后明天我会发50斗币，一个人抢到福袋的人，然后再给你们50块钱现金红包，直接当场转啊。从哪里买的？线下手机店嘛，网上买得到啊，网上多得很，兄弟们啊。所以说明天的话是很关键的一天啊，好久没有正常的去做直播了。你明天直播的账号可以进入你现在直播的直播间。我刚才不是连麦了吗？你没看到吗？刚才不是连麦他们点了吗？是不是啊？没必要主要是挂在这里特别卡，现在连麦特别卡。抖音现在，抖音，我跟你说，肯定还会有其他平台出来超越抖音的，兄弟们，这个平台头痛的很，这个平台，这麦太卡，好多人没关注上。那主要是连上去就卡嘛，连上去就卡，我也没办法呀，是不是？卡的人都没有了，卡的人都没有了。反正慢慢做呗。每一场直播主要是要投资1000块钱，每一场直播要投资1000块钱，兄弟们。就吃的东西要200块，2个美女要200块，然后发福袋要500-600块。明天就是每一天可能都要花这么多。我如果是你们记住哪一天我只卖5000块钱的货的话，卖3000块钱的货就保本，卖5000块钱的货就赚一点，就这个样子。挂的大队源头撕我，哎他妈的拉黑，不投牛怎么花这么多？不投牛，我刚才不是给你算了吗？发福袋，2个美女，吃的东西都是钱。对，是的，花啊，是的。现在卖货都是和1688链接，哪里有这个链接啊？他跟那边根本走都没走啊！卖货是在选品工厂啊，卖货是在选品工厂。看一下这一次能不能成功，不成功变成人，反正就是这个简单。呵呵，你现在带货嘛？明天
我都说了，播5天以后再带货啊，播5天以后再带货。那美女会不会播多久？2个小时以内啊，每天2个小时以内，哪怕播半个小时也给他们这么多，播2个小时也给这么多。卖货的佣金是不是也直接提现？卖货的佣金要21天，应该是最快的话15天，卖货的佣金最快15天。不成功也要成功，好的，反正就是。